这边天亮的是真早啊，现在才7点多一点，整个已经大亮了。小豆芽，你又在挠啥？白条过来，你又在挠我的沙发，好讨厌。这晚上是冷啊，你看这天窗上霜花儿，所以我老早就把采暖开了，老早就开了，一大早就在这给我耍杂技。等会儿放你出去，等会儿让你出去飞一会儿啊！小鸭，小鸭，啊！你要干啥？要干啥？要出去啊？我要放狗，你看把你急的。没办法呀，一看见我放狗，这些猫急的几天没放，快憋疯了。他俩可以放，他俩是在外面玩惯了，可以放。小豆芽有点笨，我怕他跑到路上去。这两个相比之下还是比较聪明的。八条，八条，过来。这个车是昨天晚上停在我旁边的，你看妙妙，应该也是自改的一个房车，河南的牌子。早上起来天气真好啊，到下午就会刮风了。快跑过来，快！快来！这家伙跟狗似的，一叫就来了。平时在家的时候也是，每天早上放狗的时候就得带着它。快过来！警惕心特别强。来了，快来！那边人多，人多的地方它不去，你看，不像这家伙，这家伙是哪人多往哪钻，就喜欢找人。猫呢，要比它省心多了，看自己回去了。这出去逛了一趟，舒坦了，舒坦了，回来就直接躺倒了。还有这家伙，哼，外面危险重重，他也不敢跑，自己主动要求回来。这个地方还是甘南录取县，这地方太好了，离马路特别远，而且没有人。我家小豆芽狂奔呢，抓鸟去了，没有人，场地相当的大，而且离马路特别远。这个地方对我的猫和狗来说太友好了。我刚才把小鸭也拿下来了。小鸭，你想不想自己出来玩会儿？我给你放出来啊！出来吧。哎，嘿嘿嘿嘿，它是不会跑远的，你看，还跟八条玩呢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我是昨天晚上9点钟挪到这儿来的。前2天待的那个地方，那个树林里面有一群流浪狗，而且它会攻击狗。昨天下午我带拉 K 去树林里边的时候，有一个大狗冲出来就把拉 K 给咬了，还好咬得不严重，当时就咬到它的这个腿上了。咬完以后它当时站都站不起来，给我心疼坏了。我当时都想把那个狗给打死，最终我还是没有打它。好了，在这儿你们就安全了。哎呦，小鸭，小鸭也有10来天没放了，然后咪咪和小豆芽也有10来天没放了。昨天早上八条和妙妙还出来了一下。我这几个猫啊，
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自己回来了，你看，它不会跑远。我这几个猫啊，几天不放就憋疯了。行了，这太好了，你们在这玩吧。像我带着这么多小动物，我的猫又爱乱跑，这个地方最适合我了。这是录取县城新修的一个营地，夏天的时候这个营地是满的，10块钱一个车。现在呢没有人也没有车，就我一个。哎呀，太好了，这就是我最喜欢的环境。他们喜欢这儿，在这儿再待2天吧。你干啥？要回家吗？你先进笼子才能回家。来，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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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，上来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飞的！看我的大部队，猫、狗、鸟。快来，拉开，过来呀！这家胆子越来越大了，飞到那上面去了。哎，在哪儿？在这儿，在这儿，飞到最上面去了。小鸭，快下来！你玩够自己回来啊！八条，一旦放他们出来哈，你看这又不知道叼了个啥，你就不能离开，就是什么事也别干，就看着他们。完，这个老家伙也不玩也不跑，就拉了个粑粑，俩猫，妙妙和8条。钻到这个洞里头去了，就这个木板钻到木板下边去了，从这个洞里钻进去的，哎，叫不出来。等他们出来，我把那个洞给它堵上。8条，喵喵，快出来！来2只小鸟，小鸭找他们玩去了，又回来了。不但我的猫和我的狗总喜欢围着车，就连我的鸟都喜欢围着车。你看，它就在车跟前，也不乱飞，玩一会儿就回来了，可恋家了。你看，又回笼子上去了。喵喵，快回来！你把8条呢？一会儿把那洞给你堵起来。快回来！你看，8条从那个洞里露了个小头、小脑袋，快出来！哎呀，这狼真会找地方，着了个洞就钻进去了。这妙妙先找到的。这是玩够了，主动回笼子去了。哎，这家真好玩。这个8条哈，你说他胆子大吧，他敢一晚上不回家；你说他胆子小吧，他白天出来就只敢这样匍匐前进。我得去把那个洞给他们堵上，不然一会儿又钻洞里去了。